锁那个头了。气柱是终身保固。怕瘦。嗨，我是小静。我谁？我不知道。你谁？谁？我们今天又要去露营了。每次都开头都一样。今天要去的是我的口袋名单的露营区。口袋宝贝。放在口袋里的，就是原本之前暑假的时候想订，但是订不到，很夯。它就是，你知道是哪里吗？我当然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，你还在开车，随便开哦。因为露营区的名字都好难记哦。它叫枫林谷。枫之谷哦。对。它很特别的是，它在石门水库旁边。你说我石门水库没来？听说很漂亮，我们去看看是不是真的那么漂亮。你以为我们只是去露营爽而已吗？不然嘞？我们该办的事情都办了。办什么？就是啊，我们之前帐篷不是坏了吗？所以我们一直在找一个适合的帐篷。然后我们又想要快速搭帐，所以充气帐是我们的第一首选。对。但市面上很多充气帐很贵，不然就是太厚重。然后我们刚好有看到一个，它是球帐，然后又是充气帐，然后听说只要在2分钟内就可以打完气，它的重量全帐篷不到15公斤而且又便宜，所以我们等一下来试试。如果真的不错的话，我们就要下单了。就下单了。那这是什么帐篷呢？春山的充气帐，它是目前最新研发的。它日本首发预购就大缺货，所以我们手上这一顶呢是台湾目前唯一一顶的现货，台湾史上最强唯一一顶，是这样吗？对。结果我们资讯错误了吗？好不容易借到的。对。今天先体验看看，是不是真的那么好用？讲这么多，等一下会不会落塞？如果真的非常好用，跟你说，对，我们会马上的。前面那一大片乌云怎么一回事？大便乌云。你这个大便。谢谢。发现我们只剩2格油，惨喽！虽然它只有海拔270公尺，但是路也是蛮蜿蜒的，路都算大条。哇，下大雨了！完蛋了！是因为要开新帐吗？这个不算新帐吧？那不是我买的。但是对我们来说是新帐啊。老天爷啊，这不是新帐啊！哇塞，是借来的啊！怎么都没有看到？没有看到很标识。开会不会开错？不知道。松树林码头，错了你导到松树林了？可是完蛋了。啊，这边还可以下去吗？可以下，但是我们可能要回转。这里好漂亮。这就是那个野营区。我知道。可是都没人了，因为雨下太大，很可怕。对啊。完蛋，还要12分钟，我们的油完蛋了，真的是完蛋了。哇！我们导航导错了，导到另外本来要来看看的野营区。哇！去了。然后油又快没了，完蛋了。锁定了。哦，我想说一路上都没有枫林谷的牌子怎么会这样？到枫林谷了，水沟里的水流好快，好可怕我心已死。这里，不能往前走，前面就直接石门水库。好，这样会怎样？掉下去啊！是啊。对啊，往前就可以直接到石门水库。哇哦！今天因为是平日，所以要自助开门。你这样全湿，OK 哈？还是我开进去？不讲话。就在吃饼干，大乖乖。又我，这明明是他吃的。
大乖乖蛮特别的。神塔啊！在学啊？你在学啊？哪里有？会不会看到尼斯湖水怪啊？杰尼斯水怪好吗？杰尼斯，你又在透露你的年纪了。雨终于停了。我来准备我的装备，战斗装备。战斗装备。先预备。好。好。好。这边前面就直接是湖，职能水库在旁边。然后这边就是要注意的话，因为它低海拔，然后蚊子有比较多一点。我们在大树区前面有草皮区、跟景观区，还有独享区，等一下去看看。我以为你要说前面有卡皮巴拉。什么卡皮巴拉？迪巴拉。迪巴拉怎么用？忘记了。啊，没人知道迪巴拉。为什么会不知道？我都知道了。那是因为我常讲的。然后这边又是厕所了。大树区门口一进来，然后是碎石地的。平日可以1帐，然后假日的话要3帐才能包区。连他都行，连他都行。啊，先去冰东西这边，这是柚子吗？酷哦，的柚子，有掉地上的哎，被虫蛀掉了。然后这边是草皮区，草皮很漂亮，很绿。然后这边走上去是景观区，这也是戏水池，平日没有开放。这边是独享区，蛮大的哎。冰箱区，冷冻、冷藏，还有一个碗，谁的？饮水机，这个应该是脱水机、吹风机。英超好贴心的，这边还有蚊香跟防蚊液。冰完东西了，然后有人在吃便当，怎么着？叫便当哦。没有饭的便当。嗯哼。这算便当。减肥吗？晚上的饭会用到。大树区这有2间淋浴间，然后淋浴的，还有洗发乳跟沐浴乳，水盆、水桶，另外1间应该也一样，这样子，很棒。转进来有一个男生的小便斗，镜子跟洗手台，这一间是蹲式的。蛮干净的，是坐式的，也是很干净，卫生纸也都有，这边都很贴心的有附防蚊液啊、杀虫剂、换精油，是擦蚊虫咬伤的，多，它还有蚊香也都有附。来吃便当菜，是地沟油。你今天穿的好夏天哦。它的收纳袋很大一个，所以什么东西都放得进去。哇！打气筒。它这边有磅数哎。哦，难怪他说打到6至8。它的地钉也是轻量化铝合金。他介绍说2分半打70下就可以完成，真的有这么简单吗？我来试试看。准备，开始。
吗？哈哈，你要重踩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孔。对对，忘记锁这个头了。好累啊！我就说是这种东西没锁。加油 ，fighting！ 我们开始。有，起来了。差不多了。可是还没起来。有啊。好，等一下我先调好。哎，结果我们这门空房。几分了2分。时间。2分半就打起来，哇，真是太厉害了！我在健身了，给我拿手，棒棒。这样2分钟就好了。2分多。其实已经充满了，但是它因为有泄气阀，如果你充太饱，它就可以帮你再泄一点出去，所以我一直在用，所以应该2分就好了，没有到2分半。所以他介绍的2分半是保守估计，但我女生也可以2分钟就充好一个充气站。这有2个，就是我们门口放这边的。1、2、3。好轻哦，好轻哦。它转开这样子，这样的话就是睡觉的时候可以通风嘛。然后收纳是可以收到旁边的。来，它这个门打开以后啊，它就是防丢的装置，所以你就是把它收纳，收一收。你确定你会收？卷一卷嘛。然后它这边就有一个可以放这个门的地方，很贴心哦，就直接全部塞进去，你就不用害怕它的门不见。那你可以顺便帮我塞我那一个吗？好啊。这么好啊！这个高度啊，它有到2米。所以你看哦，我上面还有很多空间，有没有？嗯，然后它超大的，它的宽4米1乘以3.5，可以睡到6人吧？应该可以放至少5张行军床哦。它里面超多通风的孔，它可以整个拿掉哎。哦，通风的。哦，也是收进去吧。先随便球球先收一下。哇，关心模式。关心你的天空。它这边是做这个材质的。嘿。你猜它是干嘛的？不知道。哦，我知道啊，烟囱。对呀，如果你是那种柴炉的孔很长的，就可以自己挖得动。自己挖得动。对啊，就插着搞起来。对，就从这里出去。然后如果你是短的柴炉。它这边也很贴心的有设计短柴炉。哦，难怪你要拿那个三角形，我以为你要把它当内裤。就是它这里除了可以通风以外啊，对，然后打开以后直接它有魔鬼毡，反正就把它粘起来，就自己挖一个洞。它也可以当那个冷气的那个输风管的孔。哦，你现在要在积压艇哦。没有乱讲话。好。哦，所以它左右2边都有哎。左右。那边有一个啊。可是这个好像没有那个魔鬼毡，这里。哦，这到处都透气孔。它这个是对耶，透气，它是整个可以开的门呢。哦，那你就直接打开了。好，现在总共有4个门可以进出，这可能就是小小的门。有小人哦。小朋友吧。你说小兵要打开吗？哦，那一个不要开嘞。对啊，一个开，一个不要开。透气孔。像1、2、3、4、
5、6、7个吗？这算2个吗？这样子有8个。体验的是军绿色的，它也有黑色的，但是因为全台只有一顶现货嘛，可是军绿色也蛮好看的，黑色应该更酷，就是看你们的需求。它的充气柱啊，很粗。把顶部装上去以后呢，看。它也有透明的观星窗，很贴心。呢是有夹层的，空气也是很流通的。这样子。以外应该都还好。这个人。这样火会不会太大？你会不好吃？对。终于吃饭啦！终于吃饭啦！现在不知道几点啦？几点了？不知道。今天因为一个下午的大雨。下午的大雨。下课。下。太难了啊！就这种，我先让它过来一点。再拿起来，搞不好猫咪可以吃。可是现在很烫。看不起来。棒哦，厉害呀！超多肉的，有汉堡肉，也有牛肋条。很棒啊！好智障的旋转。终于开吃了，好饿，这次煮超久，好饿。我还以为是最简单的一次。没有，我刚刚蛋还掉到地上，整个再重煮一次。真的。酷酷。我刚刚把地上的蛋吃掉。没有。那是讲的。
可以来切的，我看不懂。哎呀，好难切啊！好喝。汉堡包不错。我就说汉堡排怎么可能难吃？那来喝酒，来喝轻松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，我不会念。反正就是草莓沙瓦。这个是石川加贺水梨沙瓦。打了。哎，草莓居然是透明的，应该没有加色素。很极限。哦哟，不想套完了没差。它很极限啊。哎，好喝哎。哦，我的也好喝哎。我的是水梨。我的是草莓。我的好喝。对。交杯。什么交杯酒？怎么用？结果还是喝到自己的飞机哦。怎么弄？哦好，你不知道交杯酒。交杯酒好像怎样都喝自己的。哎，是哎，不是喝对方。傻逼。喝对方应该就直接给对方就好了。那要有这种感觉啊。我要先关电源，因为我一定会夹。不是我爱夹，是因为麦克风我是指向式的。指向式。那个一点点的声音就会收到。收音太好。你看我现在讲小声，是不是收音很好？所以我声音吃东西就会有啪。好啦，乖。我哭了。好，那你关掉，拜拜。开玩笑，吃起来。因为我吃超大声，完蛋。因为我一边讲话。装地布。装地布。通过那个圆的洞是防虫。我们的充气床垫用好了，好大的空间。水压强，温度棒，赞啊！赞。早安呐、然后偷侧收。我们大概5点就起来了吧，5点半。对啊，我昨天有点担心一个问题，所以一直睡不着。就是啊，我们昨天上山的时候大概剩2-3格油，就开，我没有想到会这么深，所以只剩1格油。而且又有开错一小段路。对，因为我不小心开到我之前收藏的秘境区。野营秘境。对，但是其实差10分钟，所以现在剩1格油，我不知道1格油是否能够撑到去加油站。对啊，后面是石门水库的水嘛。也可以算湖啦。它也能算湖人工。我一直以为台湾可能没有几个地方有湖的。陪我10年的鞋子。哇，鞋子坏了。GG。叫你该买新鞋子。哇。橡皮筋这里啊。把它套起来。之前凉鞋坏掉也是这样子。我们来使用 TPU 门，然后还有网纱，还有雪裙。那都没用过，试试看。雪裙有2个，有没有？对。好。雪裙就是这样子。现在看不到。这就是雪裙，所以前后有雪裙。
这2片，所以1片是前面，1片后面，然后前面可以加雪裙。对，我们现在来试试看 TPU 门。TPU 门不是，这是网纱吧？好，装错。没有，他写网纱门啊。网纱门。是你的眼睛装错了。我脑袋装错了。这要怎么装呢？我看看。前面不是要用 TPU？ 前面要用 TPU。比较漂亮。这个是 TPU 啊，里面应该透得出来。蛮简单的。小金说简单，连小金都会，我相信你们一定都会。网纱门不错好像可以哦。对啊，除非是冬天呐。冬天的话适合 TPU， 对，然后夏天的话就网纱门，看起来不错，所以我会选择网纱。TPU 的话就冬天可以考虑看看。对啊，看起来蛮透的，很透，透气。像这种好天气就不需要上面的顶部，所以我们现在把它拆掉。这好像什么开幕仪式哦。我们想要下去这里，看到蛮多人都会停在这边。哇，好酷哦，这里。破坏。太美了吧！这太漂亮了。太漂亮了。不对，是这边太漂亮了。这边都有船。哇！棒棒。这个帐篷你觉得怎样啊？我觉得很棒，它的外形我很喜欢。因为它有11公分粗吧？不是，是因为它是圆球帐。圆球帐。然后我很想要一个充气帐，因为这样就能快速搭，就不会吵架。对啊，它可以当夜冲程器，像我打气2分半就打好了，然后再加个地布，1分半到2分钟，5分钟内完成。而且它在日本首发，预购就大缺货。然后我们找到台湾的代理厂商，保固的问题就不用担心，因为它的气柱是终身保固，就是如果破啦，就可以把气柱寄回去就好，不用整个帐篷寄回去。原价会定在23800，我们跟代理厂商就是有拿到一个甜甜价。多少钱呢？就是扣掉4000块，19800，还送一个2099元的盆式地布在里面。好，地布就是我们昨天装的那个地布嘛。那原本都是要再加购的钱。使用我们的专属页面下单结账，他就直接折4000给你。好，换我问你，你觉得体验如何？我觉得它很粗，很粗嘞。不会像其他充气帐看起来又厚重，然后形体又长得差不多。以上不代表本台立场。那我们回去后会下单吗？这就要看我们的老婆大人。不要乱 Q。会，我们会买。回去后就下单，但是还要预购，可能7去49天吧。之后才会看到我们搭这个帐。开玩笑的。它有军绿色跟黑色2个颜色哦。我个人也会很想要加购它的网纱门，我觉得蛮清透的。
雪裙也可以加购。然后 TPU 门的话，就是看个人需求。我觉得冬天的时候可以考虑，因为你想要往外看，但又不想要那么透风的话，用 TPU 的人还可以再装冷气，这样冷气又不会跑出去的。这种也可以装冷气啊，但是就看不到外面啊。哦，你要看到外面又有冷气，是不是？然后它旁边又有可以放那个冷气的出风管。对，输完管。不要乱讲话。反正就是大推啦，而且它外形我很喜欢。好快啊！好看啊！那你银钉还没拔，对不对？对。北气。测收完毕，我拿去加油。希望能顺利到达。恐怖哦！赶快出发啦！现在车子跑出油量过低的警告，完蛋了！不知道现在超紧张的。一开始就还有3格油，我想说应该不会很深啊，想说只是石门水库而已。对，结果还是有爬坡呢。终于加到油了，也可以吹冷气耶。吃的东西，跟他跟老板说要汤匙，才可以抽他汤匙。很炫，不敢吃肥肉的人可能会怕，但是它吃素的很好吃。